的消息，辉达的执行长黄仁勋引起 AI 的旋风，被称之为半导体女王的超微执行长苏姿丰后礼拜迈过来台湾，后礼拜会出席阳明交大名誉博士班授班的仪式。后礼拜三会参与这个超微举办的业界交流活动，伊举动受到各界关心。因老爸呢，因老爸苏春怀嘛接受华视岳阳的采访，伊讲苏姿丰的教育模式完全是参照犹太人的塔木德经，重视学习多领域的知识。后礼拜要来台湾的超微执行长苏姿丰，伫咧半导体领域地位是真重要。伊过去捌甲纽约时报讲，伊一切成就拢爱感谢爸母。伊的爸爸苏春怀就是现今纽约台湾会馆的理事长，伫咧美国交界是真有影响力。人伫咧纽约的苏爸爸嘛接受华视嘅采访。他敢于冒险，为自己创造机会，所以他在做一些 project 的话，他都会挑那个比较难的问题。伫咧苏姿丰细汉时，苏春怀就甲伊讲，爱学安怎跋倒，就爱安怎爬起来。嘛引用犹太圣典塔木德经，甲苏姿丰讲，爱随时想到危险，勇敢接受挑战，慢慢去甲别人计较，因为超越家己，这是真正优秀。这个就是说，第一，你要重学习，非常管得诸事，然后又深入，然后就会有高度，有高度就可以看到未来。苏姿丰来台湾的消息一个出来，遂引起各界注意。7月17，伊会来到阳明交大，获颁发名誉博士学位。7月19，伊会参加超微举办的业界交流活动 AMD Innovation Day。这位苏姿丰来台湾，卖拜访供应链客户和厂商，外界伫咧想台积电、力月光，拢会是伊访问的对象。You can see AMD in so many different places, and that's what excites me. 辉达执行长黄仁勋伫咧台湾是请假抓袂牢，这位换苏姿丰上场 AI 车饼输赢，时到会带来什么精彩活动？嘛可能到全球的科技产业。嗨，我是映彤，记得订阅华视的 YouTube 频道，并且要开启小铃铛哦，站起来！